在黑龙江的莫尔赫，零下40度的夜晚，维修地暖管漏水。夜里10点多了，客户打电话说管道漏水很严重，如果关掉暖气的话，这一晚上把孩子冻坏了。夜里10点多，客户打电话说给1500块把这个暖气管给他修了。下面你看，我把地板砖打开以后，发现这个管漏的厉害，就把漏水的管剪掉，给他加了一个接头。这个接头呢，不用热熔，不用焊，只要往里一插，收紧就行。你看，把这个接头插进这个管里边，然后把它复位了。这样复位以后呢，再用受管器先把这个铜的卡箍撸回到接头这里，然后用这个受管器把2个铜的接头卡箍给它直接给它收在一起，看了吗？把这2个卡箍收一起以后，它就卡得非常的紧，就永远不会再漏水了。说实话，这钱挣的不容易啊。